解读 A 股，去说美股，畅谈港股。欢迎来到知乎者也说财经的频道。2022年伊始，经历了短暂的开门红之后，欧美股市开始下挫，美股本周大跌，道指全周累跌 4.6%， 纳指连续4天跌超 1%， 全周累跌 7.6%， 标普500全周累跌 5.7%， 创2020年3月疫情爆发以来最大单周跌幅。而在这场传统风险资产的雪崩风暴中，被有些投资者奉为对冲通胀神器的数字加密货币似乎也不灵验了，同样经历了2位数下跌。雪崩来袭，首当其冲的就是市值最大的加密货币比特币。美股周五开盘前，比特币就已跌穿36000美元，为近2周来首次，最大跌幅一度达到 12.8%。1月22日晚间，比特币再次短线下挫近1000美元，徘徊在34000美元附近，较去年11月创下的新高才过去不到3个月，价格便已腰斩，回调逾 50%。截至发稿时，比特币过去24小时已下跌 9.36%， 报35064.94美元。比特币今年开年以来已经跌超 26%， 其中过去5日跌超 16%， 过去3个月累计大跌 36%。此次闪崩再次让投资者遭遇爆仓。据 BTC123 网数据显示，最近1小时约有近2亿元爆仓，而最近24小时全网更有超31万人惨遭血洗，超66亿资金灰飞烟灭。除了比特币大跌，市值第2的加密货币以太坊也没有幸免。以太坊过去24小时下跌了 14.89%， 跌穿2500美元，报2404.21美元每。事实上，随着加密货币逐渐走入人们视野，市值不断扩大，已经历了数次暴涨和闪崩，可以说让投资者如同坐上了过山车。目前整个加密货币市场规模巨大，但由于这是一个全球的市场，无法受到一国或者一方的完全监管，因此其监管漏洞一直被诟病。此外，近年来随着全球对气候环境问题的关注，加密货币挖矿对能源的消耗也开始引起多方关注。就在本周，多国都暗示要加强对加密货币资产和交易的监管。英国、西班牙和新加坡的监管机构都表示，要加强有关向经验不足投资者宣传加密资产的管控规定。而作为世界领先的比特币开采地之一，俄罗斯央行在本周四还提议彻底禁止加密货币。同一日，欧盟最高金融监管机构也再次呼吁在整个欧盟范围内禁止主要模式的比特币挖矿。而对加密货币监管一直没有太大动作的美国也即将开始出手了。本周三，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 SEC 主席 Gary Gensler 表示，希望交易平台将在未来几个月采取措施，以接受华盛顿金融监管机构更直接的监管。Gensler 还表示，加强监管对加密货币投资者获得与股票或其他资产投资者同样的保护至关重要。Gensler 在视频新闻发布会上表示，已经要求工作人员研究所有方法，将这些平台纳入投资者保护范围。如果交易平台不受监管，公众将再度经受一手冲击的1年。这意味着加密货币交易所事将成为美国 SEC 2022年在数字资产领域的整顿重点。感谢您的观看，喜欢记得点赞和订阅我们的频道。